这给雪人上了色儿，就更逼真了。这不是《西游记》里面的金钱豹吗？你看这小表情做的，眉开眼笑的。这马桶不知道是哪个大学生做的啊？该说不说的，做的真不错，不管是大小上还是比例上，都快以假乱真了。不过终归是雪做的，扛不住一泡尿。就这个大宝贝做的怎么样？精致不精致？霸气不霸气？让我说呀，还真不能小看了这些300-400个月大的孩子。